怎么这孩子咳嗽一两个月啊？可是卡的西瓜儿子从小就咳嗽，哮喘喷激素，从小就不敢吃什么冰激凌，吃凉的。为什么说了不能吃寒性的？一吃哮喘，扯淡！你哮喘是因为你爹是个焦虑症，你儿子就天天生活在惊恐当中。焦虑的人他非常敏感，第一容易过敏，第二容易出那个荨麻疹痒痒，第三个容易气道敏感，要么哮喘，要么就咳卡的干咳，这叫气道敏感。我把他爹治好了，哎，孩子哮喘好了，儿子现在长得又高又帅，学习又好，为什么呀？这就是病因。当一个人处于精神紧张的时候，外部一个诱因老让他处于不安当中的时候，这个孩子就敏感，要么皮肤过敏，要么食物过敏，要么气道过敏、哮喘。你看成年人也是一样，所以你当出现敏感的问题，不要光从哎呀这个不能吃那个不能吃啊，那这个不是这么回事儿。你不能吃是因为你身体不行，你身体要什么？要强大起来，强大首先就精神强大，别一天到晚神神叨叨的。